Hello，大家好，我是 AI 老爸。今天呢，这支影片呢，我会带你用最简单的方式了解我怎么用 AI 工具一个人完成 YouTube 影片的制作、短剧分销，并且结合联盟行销来赚钱的。没错这是一套懒人实战的流程不论是创作者上班族想搞副业、想搞斜杠的人都可以用那影片的最后我还会送大家我自己用过的 AI 工具清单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影片Hello， 大家好，我是 AI 老爸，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我这个频道。我这个频道是在分享时下最夯的 AI 运用、YouTube 运营、短剧分销及联盟行销的思维和方法。如果你对这类内容有兴趣的话，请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点赞和开启旁边的小铃铛。有问题的话呢，也能在下方的留言板留言给我。另外如果你对上述主题有兴趣的话，一定要加入 AI 老爸的脸书社团，里面有许多人分享他们的经验。你可以直接扫描 QR code 加入，也可以点击下方描述栏的网址加入。那不啰嗦，我们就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吧，让 AI 老爸来教你一个人也能打造年收100万的系统你没听错我现在做的所有内容大多数都是我一个人加 AI 工具所做出来的恐怕我没有团队没有剪辑师，没有小编从写脚本配音、剪辑、发布、变现全部都是靠 AI 搞定80%以上的工作内容所以今天这部影片我会带你完整走一次流程我们分3个部分说清楚讲明白第一AI 怎么帮我做 YouTube 影片我们先来看第一段也就是 YT 影片的产出我过去最花时间的就是从零开始制作影片你一开始你要想一个主题写脚本录影剪片加字幕宣传光是完成一支影片我可能就要花掉2-3天的时间后来我开始导入 AI 工具整个流程直接被压缩成2个小时左右来，我现在就给你们看看我现在的流程第一个主题的发想跟脚本的撰写我会直接打开 ChatGPT 跟他对话说帮我写一个关于 AI 剪辑工具的实测 YouTube 脚本包含5个重点与观众互动桥段并且你可以写下你要拍摄的时数或者是文字脚本的字数你会发现它产出的内容不但逻辑清楚还会自动帮你抓重点那至于配音的部分呢，我绝大部分都是用我自己的声音但如果你不想用自己的声音的话，你可以用像是 ElevenLab 或者是 Google TTS 文字转语音的部分来合成旁白这些 AI 配音的声音已经非常的自然，非常的纯熟而且有多种的语气可以选择如果你不想露脸的话你可以文案处理好之后直接丢给剪映一键成片还会帮你把配音素材都加进去实在是非常的方便，非常的好用那如果是动态视觉我会用像是可伶海螺Runway 或者是 Pika 这些工具用提示词快速产生影像那静态的话呢，我可能就会用 Canva 做画面排版快速又稳定最后就是剪辑啦。我自己常用的剪辑工具就是剪映专业版，他们有自动上字幕AI 去背音效同步等功能完全适合懒人剪片这样一来一支5分钟至10分钟的教学影片从企划到完成上架其实不用1天就能搞定了。那再来我就来说我们第2个部分AI 怎么帮助经营短剧分销如果是正统有版权的短剧我们获得版权推广后直接去下载即可
不论是文案啊，或者是一些特效啊，它都已经帮我们做好了。如果有在经营短剧分销的人，应该就知道啊，其实短剧分销的重点呢，在于去重啊，也就是去除重复啊。在以前做短剧分销的时候啊，我必须花很多时间啊，在去重上面啊。由于啊，每天啊至少要发一部短剧啊，所以啊，占据了我非常多的时间啊。不过啊，后来啊，我发现了一套 AI 去重软体啊，有如发现新大陆一样啊。我只要把下载下来的短剧啊，丢进 AI 的去重软体啊，经过2-3分钟之后啊，短剧就去重完毕啦。真的是非常方便啊，省去了我非常多的时间啊。所谓啊，工欲善其事啊，必先利其器啊。那第三个啊，就是最后啦 ，AI 怎么样帮助联盟行销啊？怎么变现啊？第三段呢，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变现啦。我们做影片啊，做短剧啊，不是我们最终的目的啊。赚钱才是我们最终的目的啊。那我自己目前呢，最稳定的收入之一啊，就是来自所谓的联盟行销啊。而 AI 工具刚好就是最适合做联盟行销推广的项目啊。举例来说啊，我介绍一套 AI 剪辑工具啊，只要观众看完影片觉得不错，点击下方链接注册啊，我就会有一笔分润啊。又或者是说啊，像前阵子啊，我分享怎么用 ChatGPT 做吉普力风格或者是3D 公仔啊，观众点击我提供的 Print Login 啊，购买后啊，我也能拿到佣金啊。而这一切的流程啊，我会怎么做啊？第一个啊，我会用 ChatGPT 啊写一份推荐的脚本加脚本教学啊。第二个啊，我会用 Canva 做出一张懒人包的贴文、图片或者是影片啊。第三个啊，建立一份简单的 Google 表单啊，导入私域啊。第四个啊，是自动发文系统啊。虽然呢是放在最后啊，但却是最重要的。其实啊，大家可以去 Google 搜寻一下关键字啊，例如 AI 老爸啊，或者是短剧分销啊，甚至是更之前的Lo-Fi AI 啊，我几乎都是排在第一页的前几个啊。当然啦，除了老爸关键字选得好之外啊，也是要配合这套自动发文的软体啊，帮你把上述的文案啊，24小时啊不间断的发布在部落格上面啊，基本是只要设定一次啊，你就不需要再去管它啦。而且啊，这整套系统的流程啊，初期啊只需要你一个人操作啊，没有进货压力啊，没有客服啊，没有囤货的问题啊，是非常适合创作者的变现方式啊。好了，今天呢这支影片呢，希望有帮你厘清啊，怎么善用 AI 工具啊来艺人创业啊。无论呢你现在是不是全职的创作者啊，都可以从中挑一个环节来试试看啊。最后啊，别忘了点击下方的链接啊，领取我自己整理的 AI 工具清单啊，我就免费送给你们了。好了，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了。如果你想获得更多 AI 运用、YouTube 运营、短剧分销及联盟行销的思维和方法，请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点赞和开启旁边的小铃铛。你们的支持呢，就是给老爸我最大的动力啊！我是 AI 老爸，我们下周见，拜拜。